手指是如何能发出耀眼的光芒？直接教学，这是专业魔术道具，叫手指灯。拇指套里有个电池结构的机关，只需要轻轻地按一下，就可以发出耀眼的光芒。这个道具是和拇指套连在一起的。表演之前，把这个道具戴上大拇指，在光线暗一点的地方表演这个魔术，简直帅炸了！可以配上自己喜欢的魔法动作。表演时候，大拇指食指按一下就可以了。学会这招，你也去朋友面前试试吧。我打个弯放上，这能看见吗？能看见吗？好，看见。我的压住没有？3、2、1。可以。你拿看师傅呢？我们先看表演，后看教学。教学来了，表演之前我们需要2张卡片，另外的1张卡片放在黑桃 K 的后面，这样看观众视角就是1张卡片。表演时候巧妙地运用障眼法，把弯曲的卡片放在左手的卡片里，注意看重点，分开一半的卡片，然后左手大拇指快速地把右手上面的卡片拿下来，右手的食指按住上面弯曲的卡片，左手中指大拇指把按住上面卡片放开，即可完成魔术表演。多看几遍，多练习几次，你也可以做得到。学会了吗？